抖音。这是一辆男人的座驾，他比不上奥迪的沉稳，他也比不上宝马奢华，但是他是我用汗水一点一滴拼回来的。抖音。小伙子真牛逼呀，豪车开的杠杠的呀，嘿嘿杠杠的呀，嘿嘿杠杠的呀，生活要努力呀，摩托换个带棚的呀，嘿嘿。抖音。不要遇到点难干的活就耍脾气，哪有那么多好干的活？抬头仰望夜空，有颗流星坠落。抖音。抖音。听见有人说起关于你的消息，忍不住多问一句，他们说事情过了这么久，到现在居然我还挂念你。抖音。一山更比一山高，解放面前你别叫嚣啊！解放起步就是猛，闯遍整个东三省啊 ！Let's go！ 抖音。抖音。我们都在用力的活着，爱恨成败里赢过也输过，也曾灿烂失落，无悔选择，相信磨难。抖音。如果你有一双飞翔的翅膀，还等什么？如果你的泪水已经汇聚成河，你在酿酒吗？抖音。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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前路漫漫雨纷纷，谁在痴痴等？忍起心头千般恨。抖音。 5年前开张大吉，我和弟兄们雄心壮志，佛祖保佑。算命的说我是一将功成万骨枯，不过我不同意。
我认为出来混的，是生是死，要由自己决定。路怎么走，让你们自己挑。为什么要做大哥？我没想过要做大哥，我只想跟在你后面威风。不管怎么样，不能丢你的脸。我没让你失望。抖音，抖音，这货头单调的很呀！哎，抖音，抖音，我们背井离乡来到这里，不就是为了出人头地吗？咱们没有混出个人样来，回去也是丢人，出来了就回不去了。可是谁又在乎我们在外面过得好不好呢？被迫接受失败，不甘心。抖音，当我关起灯的时候，一个人泪流满面，想到离开了家的这些年。抖音，我再不愿看你们戴的那种墨镜后的眼睛，我再不想比你们要的那种卑微的柔情。抖音，有时候会感到莫名的难过，想不到这一生到底是图什么，总是反复崩溃。抖音，红花当然配绿叶，这一辈子谁来陪？飘飘慢慢来，就会。抖音。